就是网站企划和网页设计和程式开发，包括网站和内容维护。那我会觉得你们把网站企划学好，这样了解吗？尤其是你去针对跟人家提案的时候，你网站企划写的不好，后面都是没有，这样懂吗？就是你至少顶多网页设计，他会跟你讲说你的网页设计做的怎样，哪些作品。那我会建议你们就是，如果说你们真的要走这条路，或是说走设计这条路，建议你们就是现在累积一些作品，然后放在你们部落格上面。那他如果说要看的时候，就丢给他看这样子而已。比方说再再另外找或是怎样，其实很麻烦的，就慢慢累积自己的作品。那网站企划呢，这边会有一个平台，你们可以玩玩看，叫做 Canco， 叫做 CACOO。那这个平台呢，我先登出。这个平台比较适合在于说你要做网站的修改啊，或是版型的样式啊，这都可以用这个网站。但是如果说你自己会军 Web 的话，那倒还好啦。那像我不会，不是像以拉，就是说你自己会以拉，你要去大概做一个示意图给你们的那个雇主看来讲话，那倒是还好。但是像我就是以拉不是说很强的，那我就是可能用这个。那我就进来这里呢，我就只要点，我只要把这个删掉。我只要这边呢按制作新的图表，好，那这边就有很多版型可以让你选了，这样了解吗？比如说它有手机的，或是这种原创，这样了解吗？比如说我们选一个好了，我选这个，就按选区。那进来呢，你可以把它缩小，因为我把荧幕调的比较大，你就可以针对像我这样子的版型就已经做好了，就是我给客户看的示意图已经做好了。那我只要改说，这个是某某公司的那就改一下。这里呢，你就可以跟他讲说，这个是关于我们关于我们，然后这个是产品介绍，这个是它可以这样子改，然后这个底下这个你就可以跟人说这是产品区。那这边它有很多小功能比如说 Basic 就是它有这边这么多工具你可以用，然后这个有这么多像这个也有，或是你也要用 Office 的也有，Office 的点一下，也有 Office 的，Word 的也有，像这种如果说你要画一些这种图的也有，或是像网站的也有，像这个网站地图的，像这个你比如说他这边想多一个叫做 item 那什么 item 呢？可能是一个按钮，或是一个留言板或者是一个什么下拉式选单，那你就可以把这个拉过来，是不是放在这里，然后你缩小这样子，这样了解吗？那或者是说我接下来可能要放说
more 不要像这种的，我们就把它拿掉。我想换说像这种。我就随便举例啊，像这种我想要按钮的，这样了解吗？你可以透过这样子的方式，很快的把你的网站架构做好，或者说你这边想再增加一个button， 这个 item， 好，这个 button 啊，点进来，那这边就会有一个 button 进来。自动连接不是，这个是一个示意图啦。对，这个不是网站，是示意图。这样了解吗？就是说，当你要做，我讲的是网站企划，你要帮做网站，你总是要有一个网站的企划给人家看吧？那你没有网站企划，我为什么要让你做网站？哎呀，所以我就会用这个图跟你讲说，你的这边会有什么？那甚至你这个不要，那我就把它拿掉。这样了解吗？那甚至你也可以把这个拉宽一点，把它拉宽一点，你可以做两边。比如说，等一下我们就会用到这个工具。比如说做两边来讲的话，做两边来讲的话，那这边我可能会放上的是我可能会放上 Facebook， 这个我这边可能放上 Facebook 的小工具。我把它缩小。我这边可能会放上 Facebook 小工具，或是 Twitter 的小工具，或是 Google 加，或者是部落格。现在的网站呢，你没有跟社群讯号做连接，那个都是属于扣分。这样了解吗？什么叫做社群讯号？就是你在我的网站里面，这个叫做社群讯号，人家可以点进来，直接可以连接到你的网站，这叫社群讯号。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不懂君微博啦，我不知道开发这个要花多久时间，或是可能是放个那个 icon 上去，但是你们可以问你们的那个老师看。我想这边放这个，以及叫做内容搜寻，就是当我在这边打上，像套版的话，它就有这个问题，套版它就找不到这个网页，所以如果说你用部落格的内容搜寻来讲的话，它就是会有要改过才有这个问题。所以这个叫做社群讯号，我们也会讲到什么叫社群讯号。那像旁边呢，我比如说想再放其他东西看一下其他东西。好，没关系，比如没有的话，我就用这个来做放进来。那我这边呢，可能要放上的是粉丝页的外挂，这里可能我就把它改成粉丝页外挂。粉丝页外挂，这样了解吗？或是我可以把它移下来一点，那我这边可能放上。因为它付费免费版的有限啊，所以呢，给这样用的，已经就很好用了啦。那你们可以自己，像我这边就可以放上，我比如说这边我想放上的是，我用统一好了比较快。再放一个。把它缩小，这个是
多种嘛，那我们都会跟你讲到这样子。那这边有很多你们都可以玩啊。那比如说这边你也想要再换地图啊，这边你要换一个地图，换一个地图，就缩小。啊，这个是地图。那这边就是产品啊，是最新产品。你可以透过这样子的方式跟你的客户说，像这个也有 Village， 就是那个社群的那个 social 的那种讯号，这样了解吗？你可以透过这个示意图啊，跟你的客户说，我的示意图就是这个样子。那你可以绘出哦，你可以点一下绘出。那跟你讲说你要存成什么，这样了解？比如说我要存成 PDF， 我就点一下。不行，那我们就是选择 PNG 好了。如果说你有付费的话，就可以选择 PDF 啊，那我就选 PNG。然后就桌面出来。好，那你就可以把它列印出来，放在你的那个企划书里面。如果说你要用以拉做的话，我不反对。可是你用以拉做，你要做这样子，你要花多久时间？要了解意思吗？有时候你做完不一定这个 case 会成交。你们有一个观念，就是说，我的企划案，如果说，我把准备很详细，以为就会成交吗？不一定哦，客户可能不会跟你买单哦，因为他会比价，这样了解吗？所以你要去想办法说，用最短的时间去获得到你的这个目标，而不是说我把这个东西做得尽善尽美，然后去给客户看，然后结果被打枪，然后另外就很干，这了解吗？就是我这个网站示意图，我花了3个小时在做这个网站示意图，加上7万，我可能花了1天的时间。那拿去给客户，客户连看都不看，就跟你讲说价格多少？你做5万，另外就说我做3万，他连7万都不看那你会觉得干嘛？会啊，所以我之后就学聪明了，我就用这个画一画，他的想要的东西画一画，然后开几个网站给他看，然后7万写一写，然后价格写一写，给他看。那通常他都不看前面的，因为他们看不懂，能了解吗？所以他只看后面的价格，他看你的网站而已。这是我就学乖了，所以这个你们网站你们可以去玩玩看。那这边还有很多版型啊，它可以一次建5个版型。那我这边先关掉，你可以先储存图片。这个比如说是微本1，那就储存。那你可以再关掉。这有Web 1了有没有？那应该是新增版型。那你看，我还有手机的嘞，这样了解吗？我还有手机耶，你要用以拉去画手机，我不反对啊。但是我觉得我做的比你还快，这样了解吗？那它有很多，像这个。像流程图也有，或是这个的也有，这很完整的吧？或是像地图的network，它好像 PS 吧，绘出有 PS 的，那 PS 就可以跟以拉共用啊。你们不知道吗？
心智图，有没有？但是心智图我就不会推荐用这个，因为你会搞死人。这样了解吗？就是上次我教你那个是不是很快？对，你看这个你就是要，对啊。所以适合的工具就是你要看什么工具适合什么样的东西适合什么样的工具，你就可以用这样的工具去用，而不是我以前就是觉得说，好像用以拉用 PS 比较专业，可是搞一搞之后只是搞死自己这样子而已。所以现在后来就是我想求快速，然后有效果。对，我不需要再用这么麻烦的东西。那以拉和 Photoshop 只是我作业辅助的工具这样子而已。好，那等一下我把这个网站给你们再继续玩玩看，好不好？那就是说，跟你们讲的这些呢，就是会结合到你们今天会给我的这个叫做建立网站内容清单范本。那等一下我会跟你们讲什么叫建立内容网站清单范本。那这里呢，就是跟你讲说你的时间成本有多少，尤其是搞设计或是像我们这种行业的话，其实你24小时都不够用。像我朋友是做那种工具机开发的，那他真的是每天起床就是坐在电脑前面，然后到睡觉12点，还不一定可以下班。真的，他是自己出来创业，真的。那真的是24小时绑在那里，做设计的就是这个样子，辛苦早在一阵子休的，这样讲好，那这个就先给你们用好不好？